感觉调成这个直流电之后，这个好家伙，没有收电工了，兄弟，怪不得这跑不快。不，直流电没有收电工，它靠什么？靠用什么电呢？超速了，超速了能行吗？不能超速，哎，又不超了，哎呀！这个 DLC 一共两个车型，一个这个，一个旁边那个，刚才过去那个车。没有那个接触网了是吧？滑行一下。这个是啥意思？这个？啊家伙！我再加点速吧。这车哪来老响了呢？好家伙，遮光帘！哎呀，这还整的，超速了。这啥地方这是？火车站呢？应该是。辅助动力是啥？不敢开门，一开门整不好就停车了就。我现在是按照这个限速跑的，不想超速的。我看到点儿，我看到地儿能不能就是，就是那个啥，能不能晚点？这有一站咱不停。咦，要减速了，好家伙！不是限速呢，兄弟，刚才没看呢。限速15，这不开玩笑的吗？减早了，兄弟，减早了。看差了，到站才限速15呢。马上进站。
变速15啊家伙，这不跟这个推着走似的。你这个慢的，反正咱时间也早啊。我估计都不咋刹车就到了，不咋刹车就停下来了，这车速。打个喇叭，到站了。好家伙，太慢了，这我都受不了，司机都受不了了，这。就这样，咱还提前到站呢。不走的话，咱就停。刹车吧。解锁左边车门。哎，接对了，啊！棒棒啊！现在我们现在就等吧，等马上就结束了。啥岗呢？地下通道啊！看这边铁路就这一道，或这一道，这边都没有了。好家伙，旁边来车了。等到46，前面换司机了，估计是。他这个车比我的车都长，兄弟。这已经是到站了。哎，他搁这不停。人家搁这儿停，我是空档，司机装置啊，这个按下去，大制动，好，最大制动，关闭，拔钥匙，下车，哎，下车就下班了就，门都不用关，好，看看我们的表现，这任务就结束了。哎，车上还有乘客呢，啊，换司机了，应该是。啊，表现还不错啊，基本上没怎么超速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就到这儿了。